香菇和鸡肉一起拌炒，爆香之后再加入酱料调味，香喷喷的花雕香菇鸡，健康又美味。但怎么吃香菇可是大有学问。在大陆就有一名妇人，因为在料理干香菇时没有先用温水将香菇泡开，就整朵直接煮来吃，竟造成肠胃被香菇堵塞的可怕后果。实际上他当时吞下去的时候，这个香菇啊，大概嘛也就3公分左右。但是这个香菇到胃里面，胃里面因为有胃液、有胃酸，比你泡在这个水里面泡发的还厉害。从3公分的大小长成7公分，妇人整个肠胃口都是香菇，痛苦不堪，紧急就医治疗。胃镜下面啊，看到就是这个筛子和球部，就是胃和肠子交界的地方，全部都是香菇堵满了。那么外面这些是比较帅的，里面还有一个整个更大的，就是整个的香菇。情况严重的话，还可能造成肠胃出血、糜烂。幸好及时到医院就诊，妇人身体并没有大碍。医师表示，不只是干香菇，大块瘦肉等消化不易的食物，最好在食用前都适当切成小块，避免造成食道堵塞等问题。记者综合报道。